里是小狐狸的声，今天要来宣传耶诞卡片的活动。只要在12月2日星期三的晚上12点之前填写下方的 Google 表单，就可以免费获得小狐狸的耶诞卡片哦。可以选择让小狐狸寄给你，或是来音乐会现场领取。音乐会的日期是12月20日星期天的下午2点半，在中正纪念堂演艺厅，欢迎大家来听听。还有啊，斗内小狐狸500元以上的话，就可以获得秘密小礼物哦。小礼物是每天都可以用到的东西哦，很实用的说。那今天就说到这里吧。